连日来，2023年度士兵考学军事共同科目考试在全军各考点有序展开，各部队采取多种措施把好士兵学员选拔关。在新疆、江苏、宁夏等地考点，考生围绕队列、轻武器操作、战术基础动作、体能等科目展开考核。我们在现场确认成绩，既是考核组秉承公开公正原则，也是对我们考生的一种鼓励和支持，这让我更安心地备考接下来的考试。此次考核严格遵守军事共同科目考试设置及评分细则，纪检监督人员全程在位，采取统一标准、全程监督、现场签字的模式，确保考试全程公平、公正、公开。我们始终以统一标准为原则，细化考核流程，严格考场秩序，全过程公开透明，努力为考生营造公平公正的考核条件。